将军，云中城就是死局，再守下去，毫无意义。云中城破，柔然狼骑将直入中原，绝不让柔然人踏进云中城半步。当初你临的时候，我就派南庄替我花甲出征了。柔然将军，我马将军中伏，请速速救援。 大汗，春鹏愿占先锋，拿下云中城。只要我还活着，没有人敢死在这儿。当干完康道人，破城之后，不留活口。 见过孩子失去爹娘，兄弟失去手足，百姓失去家园，流离失所，你才会知道什么才是最重要的。替千千万万因战争而死的无辜百姓，跟你决斗！ 你要是个男的，我绝对嫁给你。我要是个男的，我一定娶你。